这个把脸一磨，咱基本上再给我来个帽子。哎我觉得我可以去参加那个跨界歌了。那个树懒，那就是那个，就是我头上的树懒呗。看着地痒，像巨人石像。东哥有话要说。 对，有点肩，有点远。这样还行，要把头发盖上。头发盖住，再拿下来一下。上面那个，耳钉和手表。啊，手表还要戴吗？手表看不见了。耳钉去。 戴吗？戴吗？一直戴，因为顾不上。戴吗？你别顾。那你别戴了。戴了，二爷。一定要戴帽子吗？不戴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可以啊。那我不要戴帽子，因为跑的有点麻烦。好啊。我要戴这个吗？眼镜。要。挂脖子上。来。风镜。这是我的。 面具，哪里？啊，再大的沙子，我也不怕。来吧。行，OK，OK，就这个样子，就这个样子。镜头拍个照，好了，好，各部门现在可以拍照。OK。来，老师。来，再来一个。不懂啊。 哈哈哈哈哈！咱千万别喝酒啊！哈哈哈哈哈！你小心抢走我！哪有这么合影？哈哈哈哈哈！咱俩都这样吗？我的天！别恶心，你知道吗？你小破包。